长，您好，我是新佛友。我有两个很简单的问题想问一下。第一个就是新佛友怎么样能够平衡念经和工作的时间呢？平衡工作和念经时间，就是你平衡生活和吃饭时间，工作一样。怎么样平衡？心理先要平衡啊！你要想念经的话，你就是要抓紧时间，只要有空就嘴巴里不停的念，明白了吗？嗯，这个不是说我规定时间的，只要有时间嘴巴就可以念啊，脑子里少动点其他的念头，你就好好念经不就得了吗？好的好的，谢谢。因为念经你要记住，因为念经能够帮你消除灾难的，能够化解你的烦恼的，所以你有空就要念好了。就说因为我最近这段时间放假一直在念经，好像把外面的世界都忘记了。对了，马上两月份要开始工作了，我就有点怕了。不要怕，不知道怎么平衡。不要怕，任何时候就是在苦在累的时候也要念经，菩萨在你心中，你就永远不会失去佛法，听不懂啊？好的好的。感恩台长。我还